大概剩下六到九个，我饿了哎、欸。什么？弹药打完了？真的假的？你没有买弹药？哦，很多弹药的、啊，竟然全部打完了，也太强了吧！哇哦，你有没有另一把枪、哦？有啊，我还有三把。那就没差了。嗯哼，只是暂时不能拿枪了，就是。那边太拐弯了，我不要去那边捡军队花。嗯，那我变成近战狂战士吧。我倒是需要吃个饭。我现在转职成狂战士了。有枪留着逃命用，留着紧急时刻再用，所以现在就暂时不用枪了。去跟他们。等一下，我可以帮你带掩护，也许啊。我现在喝药水跟僵尸 PK， 路上可以拆成木头。真的吗？嗯。不过好像拆的量很少，就是。拆一下我路障。而且路障买的很贵，拆成木头是比较浪费的一种。直接卖多少钱我就没注意了、欸、嗯，铁丝网其实是蛮弱的东西，除非他太紧张了，来不及拿出他的那个夹子。怎么会有火？有火？哎、欸，我包包不见了哎、欸，少一个。什么？刚好听到雷声。不会吧？对啊，我刚刚包包又不见了。啊？为啥？就你包包会消失？你是跟雷声对冲就对了吗？我刚刚正要打他的时候，就一顶雷打下来。有打到你吗？我有听到雷声了。我只看到僵尸有火，然后我的包包就不见了。还真的打到你了吗？太傻眼了，包包是你拿在手上那个吗？对啊，我不小心打开包包，然后对着僵尸要攻击的时候，他就不见了。是怎样拿包包对僵尸使用可以打雷是不是啊？真的吗？我试试看。真的吗？我也是拿一个空包包试试看。道具也没喷在地上。哎、欸。傻眼，那是拿包包对僵尸做什么？我只是拿着包包对僵尸开火而已啊，好玩哦！刚刚有一个人跑上去了，我看到有一个人从楼梯上去，是怎样？因为看到一堆铁丝网，一堆铁丝网，可能这样想，气死。怎么就你会遇到包包被雷打中？而且为什么雷都打你啊？对啊，那个雷到底是怎么来的？是引雷体质了，不是吗？雷是处罚那个作弊玩家用的，我也没作弊啊，我乖乖收包出了吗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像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也是被雷打到一次，然后你到那个帐篷里面又被打一次。为什么只有我被雷打？对啊，你大概触发什么 bug 让雷打你啊？对啊，这发生什么事？嗯，我想不通要怎么触发那个 bug 哎、欸，背包吗？啊，每次背包都打我，又是 Anius， 我不要 Anius。哦，僵尸。还是背包有什么东西的时候会引发打雷啊？是吗？我都放四级装备啊！哎、欸，有了，有了，怎么了 ？You try to open an already open bug bear. I'm going ban you if you do that again. 什么意思 ？Send this to if you think. 哦、oh, ，你试图打开一个已经打开的背包，啊、虽然就把你包包收走了。你是不是？什么东西？哦，对对对，你右键按太多次了。哈？真的也打雷了。对，背包连按右键，它就会连续按的时候，它就会打雷，然后把你背包收走。那我只能按一次右键。
你开打开背包只能按一次右键，你不能连按啊，连续按的话，它就会把你背包收走。顺便把旁边的人烧掉是吗？等下顺便打一个雷，好帅哦！你做的吗？刚刚你也有这样做，恐刚刚怖你是吧？听到雷声了？对啊，我就这么做，我就想说，你说对僵尸开火，那你是不是连续按呢、啊？我就连续按看看，那就真的被收走了。也就是说，那个冷却时间被拿掉之后，就换成这个设定了。话说你是怎么开枪的？你开枪也是连续按右键吗？有时候会连续按右键啊，像那种单支的枪。哦，你直接一直按住就好了啊，一直按住，一直按对，住不就会一直发射了吗？嗯？因为我想要收放置，所以倒之觉得有前。点太之前骄不见两傲。次包包就是这样子，连按右键才是两个没包包都错，不见的。对啊。那我还要在这里当很久的狂战士是对，吗？你该诅咒那个包包。所以你就小心不要连按右键呗。这就玩是家一紧张的时候会连按用键，不是很正常吗？对啊，有些玩家确实可能会这样子哦，什么都不知道就被 ban 掉，也太可怜了。对，打开包包的时候不能用滚轮啊。我想说，可不用滚轮把它滚掉，看来不行。没关系啊，这个迟早有人会去跟那个管理员讲，想说他包包被收走了会啊。吗？会吗？还是会你要吗？自己去讲？那我们可以听听看其他玩家有没有大雷声，这边也收过了。还是我们应该不要故意做这种事吧？故意去那个休息区旁边一直乒乒打雷，买最便宜的包包去那狂按，一直打雷，一直打雷，然后会被 ban 掉哎、欸。搞不好哦，搞不好哦，他是一天之内累犯几次才会 ban 掉的，说不定。说不定。对啊，然后连续两次不会有事之类的，反正你上次就连续两次了嘛。对啊，还有现在开包包都有点胆战心惊。对呀、啊，什么时候会做嘞？恐怖、怕一时按太快就包包被没收了。哦。对啊，太坏了吧！原本不知道的时候还没这么怕，现在突然知道原来连带会被收走，就有点怕。对呀、啊。怕有一只僵尸一来，把那个包包当枪再开。我枪是按住啦，不像你会连点。我是右键按住，不过搞不好右键按住他也给你收走也说不定啊。太夸张了吧！不知道，应该是不会的。明天再试试看呗，不明要。天再把包包连续按住看看会不会被收走。我刚刚是拿空包包测试的，所以还好。我的斧头快爆了。你的斧头快爆了，需要枪械支援吗？不用，我还有太刀。我有很多支流弹发射器，刚刚捡到两只。我不要拿榴弹发射器，为什么拿榴弹发射器打僵尸？能站边边站一排，站一圈呢、欸！我的天哪、啊，真的在边边站一圈呢、欸！这些僵尸，1、2、3、4、5，出现了，应该想。这是某种僵尸的仪式吗？后面站一圈。笑死我了，下来啦，真是的。哦，又下来了。哦，还真下来，哦，好多只。把看到的路障都拆了。